木图腾最强黑木装备让咱得到了，捡到身上以后，我的防御力直接多了一层粉色的什么东西，魔法防御，朋友们。另外我在这个图腾的祭坛里边还拿到了很多的锭，有了这些锭，叶枫就牛了，叶枫又有锭了，兄弟们，怎么每次回家都会卡一下呀？来，接下来叶枫就要用叶枫的锭来制作出一群神装，哎，因为它每一种都不一样，咱们可能要穿一身混搭风。先看看这个能做的是基岩顶级装备，我有几个？14个，那就分成8+6不合适，7+7也不合适，那就5+9也不合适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就4+怎么都不合适，那就做个胸甲吧，哎，那就做个胸甲，然后再做个头盔，我觉得这是最合适的。先把头盔戴上，看看什么效果。我的天，防御力，我的天，血量有点高，这个还不到最顶峰。哎，等等，我忘了，万一他能做装备呢？不是，能做武器呢？哦，只能做装备，那还好，那还好，没事，我们还能再开一组24个呢。万一下一个还有这个锭，我能做全套。这个只能做普通装备，这个看一下这个锭，也是装备型的，做个腿，做个腿就行了，穿上去没有多余的属性。这先别放走，因为血量太多了。我那个胸甲拿回来，胸甲拿回来，这个血量太多。这是干什么的？仇眼，这肯定不厉害吧？这厉害吗？这就7个，做双鞋子看看，看看实力。哦，显不出来呀，这东西显不出来呀，好像还没我这个鞋属性多呢。还剩哪个锭？还剩这个。我觉得这应该是最强的。你们看这材质，没有比这个更清晰的，对吧？咱身上这个都带黑边，而这个不带，朋友们，这个不带。一般这种材质的做裤子比较好，看看。我的天，感觉拉满了，无法破坏。这三件最大的优势就是无法破坏。胸甲不要这个的，胸甲一会儿我们穿我之前的，哎，这个穿这个就行了，不然血量太多我们受不了。剩下的能不能做把武器？这个锭直接没法做东西， OP 不能做东西。这个得，哦，这应该是魔法防御，看着都像魔法防御的啊。好了，剩下的咱们都存起来。剑很厉害，这装备也很厉害，现在图腾我也有了，东西全存起来。哦，棒棒没给大家看，这个棒棒可能大家想知道能做什么，这两个棒棒什么都做不了，可能还没研发成功啊，还在研发阶段。图腾带上，魔法抗性全满，双抗全满，防御力也全满，还剩算上手头这个一共25个，漂亮。这个12个锭开出来，直接开出来。我好忘拿了一个东西，每次回家都卡，应该是因为周围怪物太多了，天黑的原因。咱把天调亮一点，便携式转化桌带一个。食物呢？我居然没有金苹果，我居然还在吃胡萝卜。我希望后续的方块能给咱们搞点，就是牛一点的这种食物啊。希望那个紫色方块里边有能吃的苹果。来，黑木方块最后24个，朋友们，这是咱们最后24个了啊。这24个如果没开出黑木神装，就是长得像地狱岩材质的那套装备，那就算了，也算我们挑战成功了 ，OK 吧，兄弟们 ，OK 吧。就一个粉色的，开一把弓就不要了。哦，什么剑？攻击力无限剑，留着留着，可以收藏，很有收藏价值。附近的大型建筑太多，我们去一个偏僻的草原吧，不然容易把咱们给卡坏了啊！哎呀呀，完了，我这一波传送似乎让它加载了更多方块啊！哎，不过还好，总体来讲是没问题的。现在我们也拥有了飞行能力，身上的装备有2件是无法破坏，很满足。这应该是卡了吧？没卡，那就是空的。不是100%也空吗？哦，这回有了一个头盔，头盔不要，头盔不要。开完一个方块打个土，这次怎么空的这么概率这么高啊？普通幸运方块咱就不开了。最后24个，能不能给点力，兄弟，给点力。胸甲，哇，给力啊，太给力了。之前那个稿子，对，希望这个黑木方块最后能给咱们再来一把稿子，给再来把稿子就好了。不，这种普通的就不要了，来点厉害的稿子。哦，这个怎么样，攻击力，哦，太好了，心想事成，朋友们。现在大家发66分享叶枫的武器，你们今天运气也会一样好。对了，不要忘记点赞视频，顺便关注一下叶枫这个小作者，这样你们以后才能总是刷到我，不然刷不到小作者了。哎，为啥我攻击距离变远了？这都能打到？
那就离远点开呗。什么东西啊？一把基岩剑，攻击力无限，两把基岩剑都是无限，一个带附魔，一个不带附魔。扔了最后两个方块，朋友们，看来咱们无缘那个 HIM 神装啊。不过好消息是，我这一次终于没有被 HIM 方块带走，非常好。那么接下来看看下一个方块，我们直接拿出进去方块随机做就行了，随机做随机做。下一个方块直接挑战黑色呗，墨囊，我家有墨囊吗？没有，河边河边墨囊多的是，来海里边一找一大堆，就你了。然后前底拿两手墨囊回家，直接做方块，墨囊方块，朋友们啊，迈进去做出我们的方块，黑色墨囊我好像有啊，怎么感觉卖了以后跟没卖一样啊？黑色啊，这里边神装也挺多。